本节视频将给大家分享的主题是高品质音乐音效素材下载的方法。好，首先我说下为什么要分享这个主题呢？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在做这个自媒体短视频的时候我们经常会用到一些这个好听的背景音乐以及这个背景音效素材。我们如果想去下载一些这个高品质的背景音乐以及背景音效的话很多这个平台呢它都是要收费的，比如说这个酷狗音乐呀，还有这个 QQ 音乐，还有这个网易云音乐如果你想去这些平台下载这些高品质的一些音乐素材的话他们呢都是要开通这个 VIP 的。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2种免费下载高品质音乐以及音效素材的方法。只要你学会了这2种方法以后做自媒体的话就不缺这个音频素材了。好，下面呢先为大家分享第1种免费下载高品质音乐及音效素材的方法。好，首先我回到电脑的桌面。好，我们先为大家分享第1种免费下载这个高品质音乐的方法就是使用这个资源嗅探器，然后呢去进行一个嗅探下载。怎么操作的呢？首先我们的这个电脑里面要安装一个浏览器这个浏览器呢叫做遨游浏览器。我这里呢已经安装好了这个浏览器你直接在百度里面搜索这个遨游浏览器就可以了进行下载安装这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好，我直接双击打开这个浏览器，打开以后呢我们直接来登录这个虾米音乐，或者我们在这个百度里面搜索虾米音乐就可以进到虾米音乐的官网。比如我们想下载一首最近比较流行的这个歌叫大田浩生仔。好，大田浩生，好，这是这个大田浩生仔，我们点击它，然后我们点击播放。好，我们先暂停。我们发现这个音质呢非常的好，是吧？当我们点击播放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个右上角这里有个资源嗅探器，看到没有然后它这上面呢显示了一个红点，就证明呢已经嗅探到了这个资源。然后呢我们直接点击这个资源嗅探器。好，然后我们找到这个音频，我们看到这里音频呢，这里显示有个1是吧？然后这里呢有个 6.9 兆这个呢就是嗅探到的这首音乐。我们直接来选中它，然后点击这个下载选中的文件。好，然后呢给它命个名叫大田浩生仔，然后我们直接点击本地下载。我们在这里呢可以去设置一个保存的这个位置，我把它保存到了这个桌面。好，下载完成了，然后我们回到桌面去看一下。好，我们看到桌面多了一首这个大田浩生仔的这个音乐，我们来预览一下这个效果。是吧？这个音质呢非常的好。这个呢就是第1种免费的去获取这个高品质音乐的方法。好，然后给大家介绍第2种免费获取这个高品质音乐以及音效素材的方法。好，首先我们要打开一个网站，这个网站叫站长素材网，大家直接在百度里面搜索站长素材网就可以了。进到这个网站以后呢，它的界面是这样的。我们怎么样利用这个网站去免费下载这个自己想要的这个音效素材呢？比如说我们想下载一个乌鸦飞过的这个音效，我们就可以在这个里面搜索这个乌鸦飞过，然后呢直接点击这个搜索按钮。好，这时候呢这个里面就找到了很多这个乌鸦飞过的这个音效素材。好，我们直接呢拿一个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直接点击它，然后我们点击这里有个下载地址，我们点击它。好，这时候呢有很多这个下载的方式，我们直接呢选择这个福建联通下载。看到没有？在这里我们就可以来预览这个音效，然后我们直接点击这个下载按钮就可以来把它下载到这个桌面。我们给它命名叫乌鸦，然后呢把它下载到这个电脑的桌面，点击这个下载按钮。好，然后我们回到电脑的桌面，我们看一下，在这里呢就有一个乌鸦的这个音效，我们直接右击，我们来预览一下。好，这个呢就是如何免费下载各种高品质的音乐以及音效素材的2种方法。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感恩大家的收看，咱们下一期再见。